一，在教室。图书馆，图书馆，图书馆。借，借，借。词典，词典，词典。还，还，还。多音字还，还有一个音就是还，还是，还是。灯，灯，灯。我先走了，你去哪儿？我去图书馆借本书，帮我把这本词典还了吧。好，等一会儿，你离开教室的时候，记得把灯关了。好的，放心吧。我先走了，我先走了。你去哪儿？你去哪儿？我去图书馆借本书。我去图书馆借本书。帮我把这本词典还了吧。帮我把这本词典还了吧。好，等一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，记得把灯关了。好，等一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，记得把灯关了。好的，放心吧。好的，放心吧。二，在会议室。会议，会议，会议。结束，结束，结束。忘记，忘记，忘记。空调，空调，空调。关，关，关。地铁，地铁，地铁。会议结束后，别忘记把空调关了。好的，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，他已经到北京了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。等他到了就告诉我。会议结束后，别忘记把空调关了。会议结束后，别忘记把空调关了。好的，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。好的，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。他已经到北京了。他已经到北京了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。等他到了就告诉我。等他到了就告诉我。3，在
客厅，双，双，双，筷子，筷子，筷子，啤酒，啤酒，啤酒，口，口，口，瓶子，瓶子，瓶子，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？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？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真的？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4. 笔记本电脑，笔记本电脑，笔记本电脑，电子邮件，电子邮件，电子邮件，习惯，习惯，习惯。这个笔记本电脑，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这个笔记本电脑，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这个笔记本电脑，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买和卖是反义词，买进来，卖出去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
就是打开电脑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